英格兰队和瑞典队打得激情四溢，而荷兰与德国的比赛则有些不温不火。这对宿敌之间的对决最终是以0-0平淡收场。比赛在荷兰的阿姆斯丹竞技场举行，赛前荷兰队为范尼、戴维斯、维斯格和克鲁伊维特四位国家队老臣举行了一个简短的退役仪式。尽管橙色战袍不在，但他们还是最后一次和曾经战斗过的球队并肩作战。本场比赛客场作战的德国队遭遇了大面积的人员危机，尤其是前锋线几乎无人可用，主帅勒夫只能派上罗伊斯来客串前锋。纵观双方的交战史，德国队无疑占据上风。一年前他们就曾经以3-0大胜荷兰队，今夏的欧洲杯上德国队更是以一个2-1将橙衣军团送回了家。尽管荷兰队凭借主场之势希望一举拿下人员不整的对手，但是德国队在场面上丝毫不落下风。一开场双方都没有太多顾虑，全力进攻。相比之下，德国队的机会可能要更好一些，比如第38分钟，罗伊斯禁区边缘一脚有力的抽射偏门而出。半场结束前，京多安的射门又被后卫挡出。半场结束，双方战成0-0平。异地再战，荷兰队率先进行了3次换人，不过这也并没有给他们的进攻带来太多的改观，真正的威胁球寥寥无几。受制于人员的缺失，德国队同样没有打出赏心悦目的攻势足球，场面变得愈发沉闷。最终双方0-0互交白卷，看来两队只有等下次碰面才能继续书写他们之间的恩怨纠结了。